都知道今天是志宁生日，对不对？哎，没有人知道。开玩笑的吗？对不起，大家都知道今天是志宁生日，所以我有特别做了一个生日礼物送他。你们知道花钱太俗气，唱生日快乐歌太奇怪，所以我都老夫老妻了，真的啊，所以我亲手画了一幅画送他。这里面融合了志宁所有爱的元素，我真的觉得很屌，真的吗？你有看到吗？你知道这幅画 最难的是什么吗？我会 po 在粉丝页上面。这幅画最困难就是你送去裱框，你要有很高很高的羞耻心吗？什么很高的羞耻心？是没有羞耻心才会叫羞耻心，需要叫对吗？啊，总之我就是去裱框了。然后刚七点去拿的时候，老板就说：“我来拿那个下午送来的画，哪一幅？”然后就在那边找，然后突然想起来，啊，小朋友画的那一幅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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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这一幅。那这幅画其实它很精细哈，它有很多细节。因为我把能跟志宁联想到的元素都画进去哈。右上角这个反核嘛哈，就是志宁就是一种就是那个反核不遗余力哈，我都叫他带我去反核。然后这里有一个辣妹，志宁很爱比基尼辣妹，但是我内裤画太低，导致他腿只有这么长，下次内裤会画高一点，会看起来有点奇怪。啊，这个辣妹画不好，我看到这是辣妹，是辣妹，我有写旁边都有写字。流浪狗哈，领养代替购买哈，然后就画了一只狗，有斑点的哈。你在说那是牛吧？牛哪有那么小只？然后树哈，因为志宁的那个彰化家里种很多树，所以我种了一棵树给他。我怎么越讲越像在祭拜你的？我烧给你的。这里有一把他的吉他，他最爱的吉他，就是前一阵子买的那个 Gibson 的 Dove， 就上面有一只鸽子。那我上面很细哦，你们看不清楚，有画一只鸽子在这个板子上啊、嗯。然后这有排骨酥，就开始排骨酥。那为什么控肉要用红圈圈圈起来？那个是盘子。排骨酥很难画，所以我就画了一块上面点黑点这样子，好，这是排骨酥。然后控肉更难画，就画成这样了。好，你真的是台湾界的红通哎，对，音乐圈的红通。那还有你最爱的格子衬衫，最好这个格子衬衫也有玄机哈，因为我主要是想让它以红、粉红、蓝色、灰色作为底色嘛，结果画完发现惨了，有两格，怎么画都会粘到旁边的颜色。我就画了两个土黄色的，就变得很像那个丐帮在穿的，不太好。张凯已经笑超大，真的吗？啊，然后最后重点来了，有，这个我喜欢。你想踩着一个台湾的吗？彩色的台湾，彩虹台湾，有结合时事，对，代表我支持同志婚姻合法化，好不好？志宁，你支持吗？同志婚姻合法化？我支持什么？同志婚姻合法化？这个问题哦，我应该不用多做解释了吧？好吧，他好像不用解释，他应该已经站在上面。这个就是这个东西哈，好，还不错。下面还有自己签名，像一些名画家一样，像乾隆，有没有？乾隆都在底下写他的名字。好，那我会放粉丝团，你们再慢慢研究，是一张很棒的。我建议你一定要，我画了两个半小时，你一定要再更红一点哦。怎么说？因为这样我这个就增值啊，增值哦，还在中间，好笑。
好，那我们来唱今天的最后一首歌了哈、哦，时间差不多了，今天的最后一首歌。凤瑶你好吗？最后一首歌不是黄玠的歌，你们会有点遗憾吗？还好哈、哦。但是其实通常你们知道的，那歌单后面其实还有很多。该做什么大家应该、欸。你们真的没有遗憾哦。真的吗？等我下去，你们就要说。好遗憾哦 ，uncle 的。好好好。共聊你好吗？这首反和歌曲。对，但我很喜欢这一个版本，就是在讲结合经济不景气。对。是一首很严肃的歌啊，我觉得大家要很严肃的看待这件事情。来，开始了哦。严肃，你写好，一、二、三。巷口的那摊拉面说，价钱越来越高。住在这里的人都很烦恼。一碗面线，鹅啊没多少。老板说经济不景气，难道你不知道？有一天我的朋友他告诉我，巷口那边的鸡排只要29，每天吃。消失的人鱼线没人问，好吃的小鸡排撒着胡椒粉，我要轻轻地唱，对着你们唱，我要轻轻地唱，对着老板唱，我要轻轻地唱，尽我所有能量。鸡排要煎不要辣，我们不要喝点茶。
希望2014年之后，我就再也不用再反核了，因为没有。好啦，谢谢大家。那个，我们今天圣诞夜，好，大家圣诞节快乐哈！那我们的表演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哦。你确定要这样吗？真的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啦，安可曲，大家今天的安可曲啊。